顶边到伫第三章的头仔遐吼，啊，咧讲到即个以西结吼，即、這个上看到一个异象，啊，即、這个异象就上帝叫伊食一个册卷啦吼，啊，即、這个册卷过来写讲内面外面全部拢写字吼，拢写字。那么即个中间呢，伊嘛甲你讲伊的内容，就是哀哭吼，啊，吐气啊，悲痛哦，即上帝话拢全即款话吼，诶、欸、啊。啊，无平安，啊，无喜乐吼。啊，无笑话大全。哈，哦，啊，无平安，啊，无喜乐，拢一款的话安尼吼。啊，总是奇怪的吼。伊家讲叫伊食吼，第三章一个开始讲人啊，我爱食你所得到的，爱食这个册卷吼，通对以色列家来讲话吼。所以我就开嘴，伊给我食这个册卷，佮对我讲，人主啊，爱食这个我所赐予你的这个册卷，充满伫你的腹肚。我就食了，我就食啊，嘴感觉非甜蜜吼，甜亲像蜜吼。啊，内容是安尼有够苦吼，内容是充满苦难啊，总是安那食落讲，落去食落讲，嘴感觉讲是甜蜜啦吼。啊，这到底是看的什么感觉吼？反正是，互伊较好落喉啦吼。嘿，啊，其实这是安那裹着糖衣的毒药哈。哦，你较好落喉，较好食安尼吼，啊，食了你就知死啊吼，嗯。啊，所以伊这个影像呢，得讲起一个先知吼，受调做先知啊，伊必须要非常的忠实伫上帝所说服伊的话吼，无加添也无减少吼，啊，也无空间通互伊去修改。啊，不管内容到底是啥物吼，啊，伊必须要吸收吼，食落去家己腹肚，意思就是安那。真做伊的一部分吼，真做即个伊家己的一部分，上帝话真做伊的一部分啦吼。第四章以后呢吼，咱就看到伊讲吼，这是先知的命运吼。伊讲吼，人主啊，你得按以色列过去，将我的话对因讲。你奉差遣，毋是去家己遐讲话深奥、语言恶的人民别的百姓遐去，是要去家己以色列家，毋是要去遐讲话深奥、言语恶的了解的绝绝国去，因的话。是你所毋捌的，我若找你到伫因遐去，因就要听叹你；伊是个假，却无听叹你，因为因毋肯听叹我。原来伊是个假，全拢是哦，迄、那个哦，头壳顶吼，头壳顶心硬的人吼。哦，阿、是，所以你看，即、這个所在是讲，伊写一个足奇怪，讲吼，我若找你去家己迄个啥物？甲你讲无同款话吼，诶，国家遐民族民遐去吼，啊，因特别安那，因特别听你吼，啊，这真显然，这是一款咱叫做讽刺的笑话啦吼，咱诶中文叫做反讽吼 ，irony 吼，一款的反讽。啊，这款的讽刺的笑话呢，啊，意思来讲啦，我要找你去以色列过去吼，总是安那，你放心，你做你去讲吼，因无人要听你的，吼，敢是安尼吼，嘿，无人要听你的。啊，因无要听你的，啊，你嘛免感觉艰苦心，迄是安怎？是因为因无要听我的吼、哦，是因唔肯听我啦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即款的描写咧，就那亲像以赛亚同款啦吼。以赛亚嘛是，咱会记哩迄、那个，那看到以赛亚第六章的时候，以赛亚伫上帝顶看见上帝荣光吼。咱会当做先去家伫以赛亚书第六章吼。其实以赛亚书第六章是长老教会的这礼拜的。设计吼，张咧教会礼拜设计的一个经文的根据啦吼。意思就讲，张咧教会礼拜就是用这段经文去做根据，去设计一段礼拜吼。所以咱来看以赛亚书第六章的时吼，啊，这咱常常会看到的一个所在吓，因咱迄个上界，这就伫讲起讲什么？讲我伫遮找我找我，对无吼？嘿，我伫遮找我找我，啊，咱阁有用小信息伫唱咧，敢是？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咱看即个中间咧，伊其实以赛亚受查看的迄个尼格吼，是约乌西亚王死的迄年，吼，乌西亚王死的迄年吼。啊，伊个时机吼，就是一个国家面对一个统治危机的时吼。然后呢，伊看见讲，伊坐伫宝座的顶面，伊的衫堆落来，充满圣殿。
其中有萨拉佛哈，萨拉佛这个字的意思就是会哈，就是会的意思哈。萨拉佛徛的哈，有六个膝，用两个膝夹面，两个膝夹脚，两个膝的背。彼此喊话讲：现在，现在，现在，万军的耶和华，伊的荣光充满全地哈。啊，这个讲彼此喊话了哈，咱知影咱的。咱做礼拜时有迄个课英文有无？吼、咱做礼拜时爱读课英文，其实就是咧模仿这啦吼。诶，天顶诶天使伫啊啦，彼此喊话就是讲，这边叫这边应，这边叫这边应安尼吼。啊，现在现在，因为喊话诶声吼，所以规个门厅诶光鼓拢叮当，电圣殿充满云雾吼，圣殿充满云雾。啊，这咱今日张了教会就无好，无做这招。好，那顶个教还无这条哈，哈。迄搭小舞台咧放干冰啊，哈，唔是。迄个咱若有机会吼，去家伫迄个，去家伫迄个东澳吼，也是迄个苏俄吼，因的教会叫做东正教，哦，东正教吼。啊，因无像因唔像咱咧做礼拜啦吼，咱做礼拜咱只讲坐咧礼拜嘛吼，啊人因无啦，因拢站礼拜吼，吓咧。啊，即下一个开始吼，要做礼拜时，迄神父就会对外边起香炉，吼，迄香炉啊，有迄热啊吼，夜里啊，就安来喊，吼，哎呦喊吼，喊香炉啊，香甲规间礼拜堂烟蓬蓬吼，烟蓬蓬安尼。啊，其实吼，这个即个作祥的啦吼，上帝应邀吼，充满圣殿的是应该着啦，人活伫昏雾的中间吼，啊这。其实这香呢吼，咱的清教徒的传统总把香揢掉了吼，啊无那是香，差不多大家宗教对香拢足，哎，怎啊啦？使用量足重吼，足倚重啦吼，足挖靠这款香吼，大家宗教其实拢有啦吼。咱若读古约的时阵啊，这个圣殿内底嘛是要有香炉有无吼？爱烧香吼，啊香佫有迄个制作的标准吼。用什么物件去做吼？哎香吼，啊，咱听台湾的教会算徛伫清教徒的传统了吼，所以吼，咱拢穿遐个民间宗教叫做什么？夜香的对吧？啊，所以咱即马就是咱变作一个足香，对咱台湾的教会的传统来讲，拢变作一个气啦吼，一个禁忌吼。啊，那无夜着香。都无违背，对嘛吼？那是，哦，做这拢是安尼嘛吼。我说迄香嘛，做一种形式，后粉的，后香款的，后什么？对啦，对啦，总是台湾在摆的香，你有可能是点伫遐。你想讲，你若去甲伫迄个庙，伊顶面拢有迄个款香嘛吼，就是，嘿，香款啊，然后对款的迄个款型的，啊，吊伫遐，总是迄人袂去遐来摆。人要敬神的是一定是遐，规支的，对无？吼、哦。而且一概拢加三支对吧？哈，天地人嘛，哈，那台湾那个台湾内民间信仰着重这个三吼，天地人的合一嘛，哈，哎，啊，所以那个，你像那个在胡乱的时阵吼，你胡乱的时嘛边还有三个，一个叫天才、地才、甲人才，哈，天地人三个，哎啊，胡乱的吼，那人才就爱在啊，人才在翻译啦，哈，啊，其他两个，天才、地才在胡乱。你知影乱无？叫啊！唔是伊个一款迄、那个一款溜机吼，啊一个 Y 字形的溜机落去厝的 Y 字形，吼、哦，就是讲一支啊边啊有两个病，吼、哦，边啊有两个病，啊遐一个哇，啊用一支劈嘞，一支这个所在吼，爱开一支爱拔一支笔，按着底下撸，一人加一边啊底下撸。伫遐撸吼，啊天才甲地才，天才毋是咱迄个天才，吼，迄甲地才就伫遐撸，啊人才爱伫边啊翻译吼，爱改啦吼，啊所以这就是天地人啦，啊所以台湾人咧拜拜吼，咧敬神拜拜，也是讲咧敬祭祖拜拜，拢是三支，吼天地人三支吼，早唔三支，香有人在咁讲嘛吼，诶。啊，这香吼，其实有足大的用途呢，吼，足大的用途。香第一个就是吼，通过你的嗅觉，你闻到味吼，甲你讲这个空间是神圣的空间。吼，你走过去，你就知影讲啊啦，
闻到味就知影讲，这个所在袂使让你假笑。所以你有发现人若入去甲庙讲话，主动细声，有无？吼、哦，去庙啊庙，我挖庙的时，你就闻到迄个味，就知影讲一个新鲜的空间，人袂使假笑。吼、哦，啊，这是通过嗅觉，吼、哦，啊，通过视觉，就是安那，看到遐话，吼、哦，看到遐新面刻的，吼、哦，天主教嘛是安尼对无？吼、哦，你若入去甲天主教的圣堂，天主教的圣堂上爱用的，就是彩色玻璃，有无？迄光线一来，视觉啊，有遐迄些彼得、约翰、雅各，互拢徛伫边啊，那像迄个十八路啊，那伫遐咧甲你上吼。哎，就你敢敢介绍？无人敢介绍。嘿，啊，然后吼，你若像迄东正教安尼吼，迄神父要入来做礼拜进前啊，就直接规间厝啊，香啊，香香蓬蓬。你敢知影有啥物好处？降低含氧量吼，迄空气内底含氧量啦降低时吼，人家足容易看见异象啦吼。缺氧，较容易进入迄、那个，较容易进入迄个新鲜的空间吼。所以香其实是足重要的吼。哎，啊，总是咱因咱的清教徒的传统吼，拢清了了吼，规间礼拜堂清甲清吼。所以咱伫要甲二礼拜堂的时吼。互相请安、讲话、大细声拢有啦吼，嘿啊，即款的拢会吼，所以聚会大家过来讲，咱即摆即摆礼拜时间到，请咱大家安静有无吼？你若去庙，拢免吼，去入去迄个去天主教的圣堂啊嘛，拢免人话，你入去就乖乖坐伫遐，吼啊，无逼着甲你上，你嘛会惊嘛吼。啊，这请教徒请到一个程度吼。对咱来讲，迄、那个空间总变作伤过凊彩啦吼，伤过凊彩。我会记得关于我研究所二年诶，要升三年诶暑假，走去长期受迄个 CPE 诶训练啊，因为即卖 CPE 同诶人真少。阮迄个时阵吼，家己长期诶 CPE 吼，共做迄个训练有七八十个。七八十个，啊，有已经做牧师的较去的吼，啊，后迄个天主教的修女，我的组长就是一个天主教的修女，我一个工作的组员嘛是一个天主教的修女，啊，阮吼去拢伫迄个礼拜堂吼，长期迄个一个圣经礼拜堂啊，伫遐，逐早起吼，拢伫遐上课啦，啊，伫遐做礼拜啊，早倒啦上课拢伫遐，啊，少年囡仔吼。拢爬袂起来食早顿嘛吼，会赶会赴去，赶会赴八点去到遐就足够个啊吼，啊去，啊嘛家己早顿早嘞吼，啊第一节下课了，大家就开始食嘛，食早顿吼，啊就伫遐坐嘞，啊椅啊坐伫遐，啊脚就跪去头前去条椅啊，坐嘞，啊就开始咧食早顿，哦，迄收入看拢袂落呢，伊讲啊，恁的圣堂内底会当食物件，啊佫会当坐安尼吼。我收入完全无度想象吼，而且那就因个眼光来看，咱这算不敬啊，咱这不敬吼。啊，因为咱礼拜堂都多用道哩吼，咱除了礼拜日咧做礼拜以外吼，咱用道太济咧了吼。广告以后嘛，当底下广告吼。啊，所以到一个程度吼，咱这个礼拜堂上清吼，清到一个程度，会种感觉，人会凊彩啦吼。啊，所以即马现代的长老教会已经开始有在做一挂改变吼，比如讲用一挂旗啊吼，装饰的旗啦吼，叫祭旗吼，啊改换迄个色底吼，啊为的是安那，会开始使用嘛是开始使用迄个玻璃的彩色玻璃，互伊光射入来的时阵吼，迄个有一挂变化咧吼，你感受到迄个新鲜的空间。啊，所以呢，咱看到以赛亚吼，伫即个所在，伊感受到迄个空间的新鲜吼，感受到迄个空间的新鲜，感受到迄个震撼啦吼，迄个震撼。伫迄个所在讲，哎呀，我别无啦，因为我也是嘴唇无清气的人，佮踮伫嘴唇无清气的百姓的中间，佮因为我看见大军王万军耶和华吼，看到上帝吼，讲在世啦吼，但是吼，啊，所以就是安那，这就是吼，咱来做礼拜吼。咱做礼拜的进程吼，头前咱就是学了，就是讲像迄天神啊，底下话现在，啊看去迎接迄个上帝阳光。总是迎接着上帝阳光的时阵呢，咱爱知影一项代志，就是人爱觉吼，意识到家己的罪过吼，咱叫做认罪吼。所以伫咱的迄个启蒙了后，咱的书会带大家做祈祷吼，
啊，迄个基岛其实爱做细事，迄个基岛伫咱个设计中间吼，迄毋是台岛吼，所以毋好甲迄个所在起来台岛吼。迄个所在加一个功能叫做认罪基岛吼，啊，是安怎要认罪？承认家己个罪了后，得到上帝的赦免，然后咱才会当去就近上帝领受伊个话语啦吼。啊，这是礼拜设计吼，所以头前迄个部分甲即个部分拢总是安怎，咱叫做准备心。念自上帝的话吼，然后搁第二个阶段，这是上帝的话吼，到后边迄个阶段叫做回应上帝的话，这就是根据这个所在来设计的吼。好，啊，所以呢，伊第四个所在呢，讲啊，伊开始承认意识着家己的罪过，搁承认家己的罪过了吼，啊，过来就是下罪的过程吼。伫美国基督教会内底有一个部分吼，叫做因就是吼，牧师会邀请，还是讲书会邀请，大家人做伙做下做认罪祈祷。然后吼，因拢有迄个认罪祈祷文，吼，这叫做什么呢？咱叫这叫做公道啦，吼。哎，古早吼，哎，做礼拜吼，袂使有家己私人的祈祷，就是讲袂使自由祈祷吼。恁有机会若去参加迄个天主教的礼拜吼，天主教的礼拜拢爱发落伊个迄个礼拜个谱啊，吼，今仔是啥物款个礼拜吼，啊，咱就发落迄个谱啊，啊，顶面吼，啊，咱了真侪祈祷拢写好个，吼，迄就是咱改革中，咱即叫做自由个祈祷书会吼，毋是照写好个祈祷吼，嘿，咱迄是拢写伫礼文个内底，啊，你着逐个照安尼念吼，逐个做伙念，啊，伊佫甲你挂号吼，念到遮个时，你着爱对应安尼吼。爱哥，你要爱哥，爱因个伊啊头前拢有一个跪点，嘿，爱跪嘞，爱跪嘞，吼，爱跪嘞，大家拢做伙念念迄个认罪祈祷吼，啊，迄毋是像咱讲师父用伊家己个话来带大家人做伙做认罪祈祷，迄是大家人做伙读，迄照礼文读个吼。啊，这伫中世纪甲伫宗教改革以前吼，拢总是用安尼吼，到伫宗教改革以后才开始有一挂教派用温吼自由个祈祷吼。伫礼拜中自由的祈祷哦，你咱我都想象吼，这吼经过足久才会准的吼。嘿，人要祈祷爱个叫祈祷，迄个是祈祷的礼文来祈祷安尼吼，哎，较袂去顶打去啊吼。啊，所以伊这个所在祈祷了，伊就是一个吼，伫美国顶多教会内底有一个下罪宣告。吼，牧师就会根据圣经的应允，讲啊，人若是你甲承认家己的罪吼。咱人欢喜承认，人若承认家己的罪吼，就要得到赦免吼。啊，像即款的根据圣经啊，伫遐所宣告讲啊，咱已经承认咱的罪，上帝嘛，照伊的应允赦免咱的罪吼。啊，这个部分就是根据这个撒拉芬背来到我的面头前，手揢着红炭，用火箭吼，对火焰吼，对炭里揢落来炭吼，将炭捂伫我的嘴讲看。这个痰捂在你的嘴，你的罪孽就堵起，你的罪恶就下面吼，啊，这就是下罪吼。啊，然后呢，人得到上帝下面了后，就当安然自在来领受上帝的话啊。吼，啊，这个问题吼，是这段圣经中吼，上帝讲话讲足少，也是上帝刚讲一句话呢，讲啥？哦，我通找自罪呢，什么人肯为着咱去呢？吼、哦，敢是敢若讲这句话呢？对吧？吼，哎，大家都应迄个以赛亚吼，大受感动了，就讲啦，我伫遮找我，圣诗就唱到遮尔，吼、哦，圣诗唱到遮就结束了吼、哦。总是吼，过落去才是重点，过落去才是重点嘛。总是吼，咱通常无去讲到下面去了吼。哦是安怎？因为下面迄结局无解好吼。哎，奇怪啦！伊讲吼，我伫遮请找我，我即摆来上帝就好，啊，找你啊，吼，啊，要找你，我就讲，你去对我的百姓讲，因听是要听，总是未明白；看是要看，总是未晓得。要互遮个百姓心蹲耳空洞，目睭模糊，恐惊目睭看见，耳空听见，心内明白。我倒转来就得到伊滴，哦，敢是吼？啊，这就是讲啦，讲你去甲因讲，总是安啦，因听敢听哦，听无？看敢看哦？看无？吼、哦，心态拢未明白，啊，什么原因？上帝互因听无？
可是上帝不爱听有吼，因为上帝足不爱下面人，对吧？吼，因为讲啦，行了啦，因若歪倒转就得到医治，是不是？哦，所以上帝吼，哦，这双矛盾的。嘿，你感觉这款话头，嘿，啊，袂讲上帝无快快受气吼，上帝满有怜悯，无快快受气，无记得人的歹，是不是？啊，无影。人家上帝真主讲，讲安那，你去甲我诶百姓讲，总是我要给咱啦，心蹲耳干当，心包油啦，其实是讲心包油啦，对无吼？心包油耳干当，啊，目睭安那，模糊，嗯，人人正道，心包油。目睭看无，相当将老人正常。无，啊，即讲这是上帝给伊百姓安尼嘛，敢是？啊，所以那既然是安尼时，百姓听无先知讲的是上帝不爱给因听，对无？嗯，上帝不爱给因听。啊，上帝不爱给因听，啊，时到要共罚，对无？要共刑罚，啊，即上帝确定无？上帝有确定嘛吼？啊，这个不是干安尼尔嘞？迄耶稣吼，伫马可福音第四章吼，有讲一个譬如，咱拢做熟个叫做亚净的譬如，对无？吼、哦，有亚净的出去亚净啦，啊，甚至加到伫那路边吼，教练边来的啊呐，改食去对无吼？加到伫石阶地，讲发生中真紧，总是啊一头一个出壁吼，啊对啊呐。就高达啊，搭伫啥物？刺皮的地吼，敢、哦、是吼？搭伫刺皮的地，哎，去互地势，去互气势嘛吼。哎，啊，到尾讲落伫好个土地安那，啊，就结成长结实吼，三十倍、六十倍、一百倍。耶稣讲了的是对无？耶稣讲了的是吼，啊，你们伫要出来，伫要出来，学生就来问，啊、先生，你拄仔讲的是啥物意思？吼、哦，啊，就甲阮解说一下对无？吼，啊，耶稣讲啦。您上帝高的恶比已经给您吼，啊，您连这都听无啊？那太多会当辨别其他的事呢吼。伊说哦，吼，那个人叫啥？啊，用譬如，凡事用譬如，甲因讲是要给咱啦，听听袂明白，看看袂明，惊了啊啦，因若歪倒转就得着救吼。耶稣嘛是引用这段呢，吼，啊了吼。耶稣有甲学生解说无？有呢，吼，因为迄吼，耶稣甲孔子同款，吼，讲若有乞肉官来，我就有食有咧，安尼啦，吼，还是，吼，即个学生头头讲，哎，恁这无交补习费要还咱啦？听无？听无？看无？心内明明白，吼，就是。耶稣毛尽量这段呢，吼，伫马可福音第四章亚净的譬如内底嘛，引用这段，啊，可见啦，这段足要紧嘛，吼，嗯，啊，这是怎啊？上帝一方面挑意过，要让百姓听有，哦，另外一方面，佮叫先知去甲百姓讲，啊，佮要让人听有，因足惊悔改，吼、哦，足惊悔改，就得到救安尼吼，哎，安尼，这上帝到底是甚物上帝？奇怪的上帝，哎，无说我，这题外话啦，吼、哦，我最近，我有弄去。看一个咧，台南的小草的讯息啊，一个朋友嘛，台南的小草，哇、哦，小草嘛是小草咧，嘛是拢袂变，对吧？诶、所以有人甲讲吼，这种当一个人伊若是伊甲正当当作宗教的时阵吼，教主讲话拢是绝对是真的。嗯，无啦，这个无要紧，因。人要安尼信拢无要紧，都是吼，咱嘛是算一款安尼，咱的扎根就表示讲咱属于这款有理性、有理性的基督徒嘛，对吧吼？啊，读到这款安尼，看到这款非理性的上帝的时阵啊，到底要怎处理啦？哦，怪怪的。嗯，伊就要找人去，是为了意思讲叫伊来学道。
嗯，啊，就是啊，总是伊个讲要服伊咧，就是讲上帝要服这个百姓安尼咧，所以这百姓嘛，足无辜的吼，哦。所以安尼咧，比如啦，比如讲，上帝甲身体讲，啊，伊讲伊遐百姓会安那安那啦，但是拢无迄个第三人称，就是百姓的角度的发言，拢无晓得讲因遐的人的想法甲反应。嗯，有啦，有写啦，就讲无爱听，听无。我爱听啊、喔，听无嘛吼。你去想到个印象，你讲小草，小草，反正有个人嘛是相信讲，迄个政府甲迄个属性，啊，伊嘛感觉讲迄毋是，迄毋是，哎，啊，白是无辜的，伊嘛是听。安尼啊。我说这面来讲，伊毋听，迄是上帝甲讲，讲伊毋听嘛。是用上帝的视角，上帝讲因的百姓唔听，并不是到底伊百姓有听无听，无用迄个百姓的嘴讲出来，无、第三人称的发言嘛、所以这款讽刺的语言，你有发现到以赛亚书这款讽刺的语言，甲以西结书有足类似的无？伊拢是咧表达一项代志。先低去甲百姓讲，百姓安那不爱听，吼、未听。因两个拢是咧表达这个物件嘛，吼、所以先低上帝要找偏先低，找派先低出去，到底以色列百姓的中间的是，伊已经知影啥物？这对是未听啊，吼，无要听嘿。啊，而且迄个唔听的程度是足强的。吼、唔听的程度是足强的，强到安怎？伊用做一个，伫伊世界书做一个譬如就是讲啦，讲无同款话语的人吼，无同款语言的人去听，还阁要听，啊，就是安怎？即讲过听话安怎？等到唔听，吼、用足强的即款的迄、那个，即款迄个，做一个比较吼。啊，伫即个所在，伊是讲安怎？上帝要给这些百姓听无？啊，其实即款上帝要给什么人做什么款的代志，即吼？这个节听多吼，伫咱个伫咱个理性个中间做我滴理解啦。比如讲像迄个出来结的时吼，出来结的时吼，本来毋免讲到十个载嘛，对无吼？伊已经有几啊遍吼，法老王准备要予遮百姓离开啊，对不对？吼，啊即马半暝食死鸡咧吼，反正吼，佫后悔。啊，总是圣经无讲伊半暝食死鸡呢，你讲啦。上帝予伊心个硬，上帝予伊心硬咧，对无？伊是安尼写个吼，上帝予伊心硬吼。啊，所以上帝敢若无算十界安尼啊？无算十。拢是上帝做成个，拢伊遐变来变去。无一届算到看开安尼吼，啊，上帝敢若唔肯放手对无吼？所以就安啦。人本来咧，法老都本准备要予这些百姓离开啊，要以色列人离开啊咧吼。啊，上帝讲安尼袂使，伤早吼，嘿，伤早啦，袂煞哩。啊，所以啊，予心硬，啊了，佫误会出了啊啦。好啦好啦，恁走。啊，上帝讲，啊，那紧着煞吼，佫布置出来，不是。这其实拢是在表达甚物咧？表达。即吼，即正正来就是讲吼，到底世间若发生歹代志，上帝有责任无啦？哦，啊，因为吼，咱拢个别一项代志，即个全世界规个宇宙拢上帝咧种啊，掌管的咧，吼，啊，若伊方伊咧管的吼。那发生歹代志的时候，有这人无啦？逻辑上有爱嘛吼？反正拢，一切拢是伊开始的。逻辑上嘛吼。啊，但是咱若现实上，比如讲，普丁拍乌克兰来讲嘛吼，古咧，啊，敢会是上帝？
上帝高武普丁去拍有可能。有可能哦，上帝好普丁心的。但是新闻报章无写上帝，上帝吼普丁心的，拢只讲普丁。唔知敢会是安尼啦，因为吼普丁要出去烧台之前有去领圣餐啦。哦，啊唔知敢会亲像犹太安尼对无吼？敢是吼？你记得约翰福音书内底犹太无？哦，犹太吼，耶稣摕一块饼吼，互伊对无吼？伊食迄块饼了安怎？撒旦入伊个心咧，敢会安尼？哦，所以领圣餐无一定会领得好个哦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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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啊，其实迄就是嘛，唔是讲因，伊迄就是咧表达一项，无一项代志会当超越上帝的立立啦。无论好事歹事，拢伫上帝的立立，是咱无清楚尔啦吼。但讲咱唔知到底啥上帝安尼，互即个代志发生吼。咱特别人咧讲，去甲着好人拄，也是其人受苦的时阵吼，咱前边咧讲迄个要逼急的时阵，这佫较是一个佫较严重的问题吼，新议论吼。一个公义的、一个义的上帝吼，啊，伊会容允这款无好的代志发生未吼？啊，这是嘛是迄个，吼啊，所以这其实伊这款的表达吼，伫圣经内底咧表达吼，各项代志那是用上帝所立立的心吼，哎，好代志、歹代志拢会归伫伊哩吼。啊，你若是无爱安尼表达的是毋是？佮互你产生一个错觉，就是讲话有一寡代志上帝管袂着，吼。比如讲，歹代志上帝管得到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你若无用即款的表达方式，就是讲，大项代志拢是上帝咧掌握的时阵，安尼是毋是会让人产生一个错觉，就是讲，哎、欸，有一寡代志上帝是管袂到的，吼、哦，嘿，啊，所以为着要让上帝大项拢管吼，歹代志啊上帝管，好代志啊上帝管，大项拢上帝管，人无悔改嘛上帝，吼，伊心蹲耳孔动吼，要是。拢上拢上帝，拢上帝。啊，若无安尼就无法度，因伫人对个语言个内底，无用即个方式，也是讲伫咱个文学个内底，无用即款方式，无法度表达迄个上帝奖励个完全个完全呐，吼、哦，敢是吼？哎、哦、啊，完全这执政来完全负责嘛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就有即款个写法。啊，就是呢，这还阁毋是上吃力个啦，上帝吼，即个百姓听无。行了，伊悔改，这更不上食力嘞吼。伊讲吼，这个伊赛亚吼要互车牌进前吼，伊嘛感觉讲啊好啦，去吼，伊唔听啦，我知好唔听。啊，讲几遍要听，无吼，上帝你嘛好一个唔忘对不对吼？哎，吼我靠，我讲一遍唔听，讲两遍唔听，讲十遍唔听，啊无，我来讲一百遍，伊凡事要听无？伊敢要听吼？所以伊就甲继续问亚华这个问题，讲主啊。这要到什么时阵呢？要讲到什么时呢？吼，讲到什么时阵呢？伊讲，直到城旁边无人徛起，厝无人，地极其旁边，亚华将人迁到远远的所在，伫境内放下土地真多。到什么时阵？别国，到国家无去，啊，意思就是安那？永远不会听，吼、哦，嘿，到死也阁唔听，吼、哦，到死都不愿意听，吼、哦。阮查某囝足无爱食便当，吼、哦，我若得甲糟蹋的心，我就讲，哎，咱会安食便当，吼、哦。伊讲死都不要吃便当，吼、哦，伊讲死都不要吃便当，我讲无要紧，你活着的时候吃就好。伊讲我都唔是迄个意思。死都不会听啦吼，意思就是安尼。啊，伊说个嘛是同款的意思。你去，因为这个人就是背逆，伊就是袂甲你听。比什么人佫较袂甲你听？比听无你讲话的人佫较袂甲你听。啊，这是啊，这叫做安那？绝对的绝望嘛，吼、哦，完全的绝望嘛，吼、哦。啊，即个问题就是吼、哦，
上帝明知知影，这百姓未听，爱无搁找神祇去要怎？找太神祇了。哈哈哈！啊，都明知知影讲这个人未听，啊，搁不时的找神祇去，对不？啊，所以神祇好啊，歹，歹命啦。真正歹命，所以吼、哦，吼上帝掠去做先知，迄款人啊啦，可怜，有影嘛吼，可怜嘛吼。哎，伫咱民间信仰同款嘞，哎，你要神明掠去做机身，迄嘛拢足可怜嘞。哎，迄拢毋是主观的嘞，吼、哦，迄拢毋是主观的嘞，真正，那主观迄拢假动啦，主观迄拢假动啦，假动迄吼，哎，真正去互神明掠着迄吼，迄也无利落啦。啊！那神明爱伊跳就跳伊吼，因为神明一个需要一个机身，爱得我多多爱去做吼。啊，所以这共款的吼，上帝要找肯，上帝叫上帝选择做神祇安那，有影真正难吼。啊，所以咱因在甲国民党在互国民党糟蹋的事吼。啊，咱广播社讲家己讲咱得爱做时代米改啊，啊，伊真正是可能。哦，做时代米改啊，就可能啦，吼、哦，若去做迄款报好消息的吼，拢、哦、较好讲，嘿，吼、哦，做报好消息的较好讲啊，但只不需要做先知啊啦，啊，就可能吼，哎、哦，啊，所以即卖基督徒算较好讲的时代吼，哎、哦，若去互分别迄个时代算较可能的时代吼，吼、哦，较清楚。总是你嘛看即类似即款的记载吼。例如这款的记载，咱嘛看出讲上帝唔捌放弃伊的百姓吼。虽然明知查因无要听吼，但上帝唔捌放弃查看神的，唔捌放弃伊的百姓吼。虽然迄个期望值足低啦吼，啊，咱拢爱咱啊学商的人拢爱去算迄个什么投资报酬率嘛吼，啊，算看期望值偌高，对不对吼？啊，是上帝查看神的期望值啊啦。趋近于零吼，袂使讲零啦吼，趋近于零吼，差不多咁要零以后。啊，总是上帝要继续咧查看这个神迹，啊，这嘛是即款的记载咧安慰人的所在呢吼。哦，你若当对另外一方面看，你对这方面看，敢若做无愿望吼，啊，这神迹去用糟蹋啦，啊，歹命啦，啊，百姓都根本都袂咧听吼，啊，伊上帝的百姓意识咧，因的尊重就是吼，无爱听上帝吼，这就是尊重啦吼，啊，像基督徒可能嘛是差不多是安尼啦吼，马可福音嘛照起落吼，所以马可福音在讲迄个亚净的譬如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在讲啥？迄亚净吼，重点不在土地呢，重点在亚净的人。哦，看亚净的出去亚净，重点在哩亚净的人。伊是咧甲讲，在甲迄个学生上课，上第一的节课讲吼，你若要做我的学生，将来要出去传上帝国的福音，传上帝国的道。哦，恁会亲像什么？亲像古约这些圣地上一款，恁所信许的命运就是像古约的圣地上一款吼。哎呀，所以耶稣就引用以赛亚书一段的记载吼。好，啊，当然咱嘛知影，上帝伫历代中间拢继续持续伫差派伊的圣地伫百姓的中间吼。啊，而且呢，咱嘛看到第八节吼，一个真趣味的记载吼。伊讲哦。因的头壳起啊，拢足定的啦吼，心也足硬的啦吼，总是安那，我要予恁的面安那，比因的头壳起啊，佫较，比因吼，比因的面佫较硬，予你的头壳起啊吼，比因的头壳起啊佫较安那，定哇咯吼，意思就讲啦，我要予你带钢盔往前冲，哦，我给你全副武装吼。带钢盔啊，你就往前冲就好吼。嗯，啊，定到什么程度？第九节讲，我要让你的头壳起啊，亲像蒜石吼，比火石搁较定吼。因虽然是背逆的家，你唔免惊因，也免因为因的面色来惊吓吼。啊，所以唔免惊，因会晓背逆吼，总是你唔免惊伊吼。啊，结果吼，结果你死互人看就好。咁是安尼吼，伊讲。我总是我要让你的头壳遐吼，比因的头壳遐搁较定吼，啊，这个定度吼是上界高级的定啦吼，上界高级的定吼。即马咱
咱人所会当知影上定的物件是啥？选少，选少呢？大门，大门是上定的呢。哦。牧师，因迄个时代就选少嘛，还是原本是八种的啊，无以前原本原本选少，选少啊，因迄个时代就因嘛无迄个基础，他无迄个选少啊。啊，选少那上定啊，用什么磨哈？伊用选选少磨选少，不是用选少斧，落去搭伫这个纸片的顶端粘起来，啊，用高速，回转的高速的这个原理啊，会当磨选少。所以用选少磨选少。选少磨选少对。完了。啊，用家己胶水粘粘哩，像这刷砖，啊。啊，足紧的速度啊，输啊，无个。所以意思，选少把选少就互相磨损嘛。不是，伊速度紧好啊，多慢就无多。伊是用劲来去夹迄个关节磨起来，安尼就对了。啊，总是无其他的物件通磨选少。无，选少上紧。安尼哦。啊，定选少内底个分也少。对，选少跟黑金的选少个无相款。选少的等级无同啦。无同款，做侪十几种的。哦。有几 S， 有 S， 印度的，印度的。所以选少嘛分几来级的对。足侪级，十几级的。安尼哦。我认为较好着个。啊，上即内底，即内底，即内底讲的，毋知第几级的。上顶的。上顶的啦。上顶的对。嗯。金刚钻上顶的。啊，倒飞地吼，伊甲你讲吼，我要互你头壳遐亲像上界顶的石头遐顶安尼就对啦吼。金光钻。嗯。啊吼，所以吼，你免惊，飞地吼，你的头壳比因较顶吼，啊无来看看麦。我头不是 S 型。哦，你啊无来看看麦咧吼，来。啊，你嘛免惊，总是哈。伊讲，伊继续对我讲真主啊！我对你所讲一切话，爱用心来体会，耳孔来听，用心来领受，用耳孔来听。你着爱去家己的本国受掠的百姓遐去，因或是听，或是毋听。你爱对因讲，你爱对因讲话，甲因讲，这是主要合法所讲的吼。所以呐，要听毋听是因的代志，对无？啊，你的责任是啥？啊，你讲，嘿，你就是爱去讲吼。你的责任就是讲，啊，甲因讲这是啥物？这是主要我讲的吼，哎、欸。我即马甲伊交代了的时阵，这个灵吼，这个灵吼，将我给鼓起，我就听见伫我的身躯后有震动，吼，轰轰，哎，大大的声音讲。对亚花所在的所在显出来荣耀是应该学落的，哦，我了爱搁底下学落一个，所以表示安那，伊对第一章一直甲这个所在拢咧甲伊讲一项代志，就是讲吼，伊所领受的话语的出处是一个极其荣耀的所在，吼，就是讲迄个话语是对迄个足荣耀的所在，诶，来出的吼，所以表示这个话的。分量非常非常的重吼，迄、那个时阵，伊就搁听见迄个瓦米的诗吼，三迄个说诗吼，三曲吼，就是讲底下浪小浪的声，甲瓦米边啊的人啊，底下咧动震动大大的声音，迄所以连搁将我鼓起，带我去，我的心中非常的艰苦，连受着激动，而且妖化的灵伫我的心上大有开力，哎，所以吼，伫做神职真是在伊有哪足在死的啦吼，嘿，当迄个灵进入家己的身躯的时候，伊就说啊苦啊，嘿，咁是吼，伊心中就知影伊艰苦，啊，总是安那，另外一方面，灵伫伊的身躯的内面所激起的开力是非常非常的大吼，迄个时阵呢，伊就互灵带来家己什么所在？带来家己迄个加巴路河边受掠的人遐，就是来到伫个百姓的中间啦吼，即个平平受掠的同胞的中间，伫因所住的所在，伫因中间悠悠悄悄坐三工吼，安静伫遐坐七日吼，坐七日吼，
啊，这个七日吼，这对犹太人来讲，就是一个循环啦，吼。啊，这偌长，无一定是完全是七日啦，意思是一个完全的时间吼。啊，就坐足久足久啦，吼。伊讲坐七日吼，啊，到底是安怎坐七日呢？吼，坐底下讲点点坐七日吼，啊，真有可能吼，叫惊到吼，惊一个也未收，惊进前我那讲话讲未出来的关系。点点吼，拢点点底下坐七天，欸啊，这个七天坐到位了吼，要坏话搁临到伊世界啦吼，上帝话搁临到伊伊世界，底下搁解讲吼，人主啊，我入你做以色列家的守望的人，守望的人，所以你得爱听我嘴中的话，替我警戒因。哦，哎，这先知是真做守望者吼，这款的讲法吼，啊，这亚利米书嘛有，啊，以赛亚书嘛有啦吼。啊，就是讲，伊用即款的守望者即款的角色来伫批评先知所爱扮演的职责吼。啊，这守望者吼，啊，这大家军事拢有啦吼。啊，咱的希腊也遐嘛吼，砖头拢会起一个什么，咱叫做网格鸟吼，敢是？迄古早的砖头拢有迄个网格鸟吼，啊，就迄贼马呐来的时阵啊啦，爱警告吼，爱警告，爱叫大家人啊啦。德哥的爱菜倒菜刀吼，那是德哥爱倒菜刀吼、哦。啊，这个啊，老弱妇孺爱进去啊啦，避起来吼，啊避又好势吼。啊，这重点的啊啦，进去怎啊？进出来吼，啊走去庙去啊，什么？啊祭祀对不吼？咱较早逐间庙拢有什么？送钢钉吼，有无？吼、哦，咱古早送钢钉其实拢是迄个地方的地方防卫武力啦吼。哦啊，因来无咧做事吼，农忙迄、那个农闲的时间就安怎，暗时伫庙埕，唔是唔拍只照，还唔拍只照？讲送钢钉啊，送钢钉啊，送钢钉啊，送钢钉那是最后端，最后端内底，迄、那个最后端内底108条，108好汉有无吼？啊，就是根据迄个故事来去演进的迄个地方的方位开来啦，啊叫送钢钉。啊，因为吼，大家人的厝无方便扛。哦，啊送钢钉，就你若看迄、那个伊的吼，钉牌啦、刀啦、枪啦，迄拢扛伫底，扛伫庙的嘛。古早一个砖头拢有一个庙吼，主要拢是一个庙，啊扛伫庙啊。普通时就伫遐操练吼，啊了变装的时就爱出来吼。嘿、哦，古早台湾人足好变装有无吼？嘿、哦，吼、哦，泉州的变漳州的吼，啊，闽迄个闽南的变客对吼。吼、哦，啊了，都咱走入个山就爱变啥物？变番，迄大家拢爱遐咧变哦。啊，古早咧变装其实拢为着创啊，抢水，水。上界主要吼，大部分变装拢是抢水吼，抢水嘿，啊无水就无通耕作嘛吼。恁等台湾的切啊，一定爱水才有法度耕作吼。啊这，诶，啊台湾，所以迄个水吼，伫抢夺着真侪咱台湾诶近代史内底一个重要性的，讲三年一大换，小年诶五年诶三年一小换，五年一大换，伫即个民乱吼。啊，通常拢有即款诶代志啦，吼。好，伊就讲啦，伊就来讲吼，你爱真做守望诶人吼，啊，守望即先知诶一个职责，先知诶职责就是安啦，警告吼，警告百姓吼，警告百姓，总是警告啥？咱通常即守望者是咧警告啥物？警告对敌来，对无吼？当对敌来时，威胁到诶时阵，伊爱警告者。总是咱若去读下去，你会发现这守望者是咧警告百姓啊啦，上帝刑罚，对不？吼、哦，用上帝刑罚来警告百姓咧，吼、哦，唔是咧警告讲对敌要来台咧，吼、哦，是上帝刑罚吼，嘿、哦，啊，所以伊咧警告吼，警戒因，讲你得爱警戒因吼，哦，我什么时阵记着这个歹人讲，伊爱死，你若无警告伊，也无劝戒伊。予伊离开歹所行，拯救伊个性命。即个歹人就要死伫罪恶个中间。我也要用你讨伊所讨伊个血吼。原文是讲讨伊个血吼。啊，即、這个咱个和合本翻译做迄个死个罪啦吼。伊死伊死时个罪吼。啊，所以
伊讲啦，讲我即马讲歹人，我来讲即个歹人，伊一定爱死啊！这一定爱死，这是一款的判官嘛，吼、哦、啊！伊哦，你都爱去甲更改，啊！你若甲更改吼，互伊离开派出所行，就拯救伊的命。吼、哦，即、这个歹人，吼、哦，若无吼，伊就要死伫即个罪孽的中间。啊，讲吼，你若无甲警告的时阵啊，伊的死的罪啊啦，要归伫你，吼、哦，要归伫你。那是你更改歹人，伊犹阁无法当吼，诶、哦、离开罪恶，也无离开派出所行，伊要死伫罪孽的中间，你却要救家己脱离罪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啊，这种讲较足简单诶啦吼、哦，就是讲，诶、欸，歹人你若无甲讲，伊死你有罪吼、哦。啊，你若有甲讲，啊啦，伊死你无罪吼。哦吼，安尼就对啦吼。啊，嘛有异人咧吼，嘿，啊讲那是各有吼。二十三讲异人什么时阵离开异来犯罪，我将他个脚放伫伊个面前，伊就一定会死。因为你无警戒伊，伊就要死伫罪中间。伊所来所行的义无受着纪念，我却要让你讨伊死的罪吼，讨你个伊个血。你若是警戒异人，予伊无犯罪，伊就无犯罪。伊因为受警戒，就要我，你也救家己脱离罪。吼、哦，所以内底吼，都不论是异人还是歹人吼，啊，异人嘛是安那，异人嘛有可能会做唔对吼、哦。啊，异人做唔对的是安那，因为你甲警戒，啊，伊离开罪，伊无犯罪的时安那，伊得着我，你嘛得着我。啊，你若无甲警戒的时安那。我将塔盖放伫伊个面头前吼，即、這个塔盖吼，所以即款个写法嘛是同款啦。甲咱头前咧讲，我要予百姓心蹲耳孔同同款啦吼。哎、欸，就是到底人犯罪是罪害死家己，还是上帝予你死个？安尼哦，啊，毋过这是写上帝予你死个。哈哈哈！哈，伊这是写上帝予你死个嘛吼，嗯。啊、所以换一句话来讲，不管你面对的是什么人，哦，正做一个先知的职责就是安那，警告，爱警告，爱将上帝的刑法警告出来吼、哦。所以咱会当看到像这些先知啦，因拢是用恐吓的啦吼，拢、哦、用恐吓的。啊、哦，恁若无紧活倒转吼，无紧悔改安那，啊，恁就会拄到什么款吼？安那悔改，啊，恁就会拄到我吼、哦，啊，这拢是用这款的吼。恁、哦、差不多读到先知书，那是特别吼。亡国进前，国家要亡进前，安那，因所发的信息，拢是这款信息，拢是用威胁的吼。嘿，叫人爱紧安那，紧悔改吼，爱紧悔改。啊，所以这就是伊的工课吼，伊的工课。好，啊，直接就是安那，讲你先知，正做一个先知，就是一定爱讲，爱讲吼。好来，咱即马看到耶和华上帝开始咧对安那，咧进入家己买声吼，啊，上帝。要求伊啊啦，袂使领受的话，袂使修改，爱尽职啊啦，教员来讲，啊，而且你要讲进前啊啦，你爱食这个话吼，就上帝话爱食做你的生命一部分，食做你的一部分，然后根据你的领受，忠实底下来宣讲吼，底下来宣讲吼。所以先知的职责吼，唔是要救人的活命吼，先知的职责是。宣讲上帝话咧吼，所以伊嘛无要叫，伊嘛无叫先知去抢救灵魂吼，诶，干要叫忠心来宣讲上帝话安尼咧吼。总是呢，咱去看家己后面咧吼，所以我就起来，哦，对，是咧二十二节吼，咱看上帝的灵吼，想上帝的手吼，这伫头前已经有这款的表达吼，当上帝的手降伫伊的身上的时阵。伊就对我讲：“你起来，到伫边洋去，我也要伫遐甲你讲话。啊，是咱要去边洋吼，嘛真奇怪吼。嘿，咱毋知有人啊无人吼，啊，就讲去边洋啦吼。啊，其实这个边洋吼，伫因希伯来文的内底，平原甲山谷是同一个字啦吼。嘿，啊，到底平原还是山谷吼？啊，这嘛歹讲吼。嘿，咱若讲，你咱咧想象的平原拢是啥物？”咱咧想象的平原拢是迦南平原，吼、哦、啊一望无际安尼看去吼、哦，啊总是你若住伫东部，你就知啊吼、哦，东部的平原吼，就是两支山的中央啦，吼、哦，那你若伫东部，你若走迄个台九线，吼、哦，台九线对，对华人你走来加台东吼，哎、哦、沿路吼、哦，你倒边看山，
正边看下山，中间走迄地平平，安尼吼，这嘛是平原啦吼，哎，迄嘛是平原哦。啊，因为吼，咱知影以色列迄个所在是多山的所在，吼，所以因咧较无像咱讲迦南平原咧地遐尼大地吼，所以因咧讲的平原就是山谷的中间安尼平平的所在吼，嗯。啊，毋知是要去遐创啊？上帝讲你来，吼，你去遐，我要甲你讲话，所以我就起来到伫边洋遐去。无拍算妖怪应邀，也真像我伫加巴路河边所看的同款。天伫遐，我就趴伫地呢。吼、哦，伊讲无拍算啊。嘿，咱吼伫看这个圣经的时阵，看嘿，到底上帝应邀会伫对？伫倒位才会当看到上帝荣耀吼？有诶兄弟姊妹拢感觉讲吼，哦来礼拜堂祈祷可能较有效吼，敢是吼？礼拜堂祈祷较有效，伫阮兜祈祷较无效吼。诶，即无影吼，咱就讲，嘿，伊无拍算讲啊，去到一个新诶所在，无人诶所在安怎？诶，上帝荣耀嘛会当伫遐吼，上帝荣耀无所不在吼，上帝荣耀。每位都会动吼，所以才拢无描写上帝荣耀生做啥款。无，哎，头前已经甲你讲了，上帝荣耀吼，迄足光的，吼，伊讲足光的吼，啊吼，而且啦，迄画面吼足强的，敢是吼，迄上帝车赛足强的吼，头前迄个印象就是咧甲你讲荣耀，伊才无去定下，伊表示甲你讲啦，伊头前所看到迄个印象。伊讲我看见，搁一届搁嘛底下嘛是搁看见，所以搁拍落去吼，搁拍落去吼，哎，看到就紧拍啦吼，哎，就是安那，哎，拍咧较袂着情啦吼，哈哈哈，哎，见到迄款嘞规模人，就是干来发到拍败伫地里安尼啦，对吼，无到做啥物款嘞反应，伊就搁拍落去吼，当时吼，伊若特别拍落去的时啦，上帝灵就搁进入家己的身躯顶，搁互安那徛起来，上帝无啥人拍嘞。哦，上帝无啥人碰嘞吼，哎，伊爱你安那，连伫你个身躯顶吼，是徛起来吼，徛起来。哎，这个时阵妖花就对我讲啊吼，你入去厝个内底，将门关起来。第一系命令对个，啊，家讲啊，人主啊，人要用锁困你，困白你，你就袂当出去伫因个中间往来行来行去。我要予你个纸吼，粘伫上姜。哦，你敢知上姜是倒位？上到遮吼，哦，你的纸黏伫遐，安尼会讲话袂？袂讲话啦吼，会都变硬的吼。啊，袂讲话吼，哦，你讲话讲袂出来吼，袂当接鼻音，哦，接鼻音的人，音原底是背起会低。总是我对你讲话时，吼，我对你讲话时，要互你开嘴，你就爱对因讲。主要话安尼讲，听，听的会当听，唔听的记载因唔听，因为因是背记的记。哎，这段吼、哦，就趣味啊嘞吼。去关伫房间，绑起来，袂当伫百姓的中间行来行去，嘴阁袂讲话。吼、哦，来好。啊，甲头前伊是讲叫爱去啥？讲对不对？爱去讲，爱即马阁安那？袂讲话，佮袂当伫百姓中间行来行去，还袂甲啥讲啊？奇怪吼、哦，嘿，佮甲头前就矛盾啊，对不对？总是咱若佮继续读落去的时，第四章佮第五章，真正伊些个无咧讲话，拢咧啥？拢咧行动剧啦，嘿，落去拢咧行动剧，叫伊做啥做啥做啥，拢无讲话吼。啊、所以咱买当看到一项真趣味的代志，到底讲是不是一定要通过嘴才会当讲？哦，所以直接吼，你看神知一个开始要经历一项，以前的神知所唔捌经历过吼、哦，不说话也可以说，吼吼，唔、哦、免、哦、用嘴买当讲话啦吼，哎、哦，买当讲话。啊，先啦，伊讲要解捆绑，无要让伊伫遐行来，无要百姓中间行来行去。无要互伊甲因中间，无要互伊甲百姓中间建立情感嘛，吼、哦。所以你会看上帝为咧传达的基础，毋是人甲人的关系呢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
上帝要求，这要求先知去家己百姓的中间宣告，不是要让因去啊套交情，大家有关系没关系，没关系找关系吼、哦，啊关系啦，拍了好的时阵啦，讲话人特别听，不是用安尼，不是用安尼。诶，咱对有咱遐想想起来吼，你今仔一个牧师去甲一间教会牧会吼，甲兄弟姊妹关系无好，讲话敢有人要听？啊，无咧吼，啊所以啊到底若关系拍了好诶时，讲诶敢是上帝诶话啊？啊是你兄我弟诶话？吼，啊是套交情诶话？吼、哦，诶、欸，这值得咱深思咧吼。咁是安尼，啊唔过吼，我若甲后辈即个新学院要毕业学生讲吼，我嘛是会甲考卷讲安怎，去到教会时，爱甲兄弟姊妹有好个关系，你讲个话人家要听，咁是安尼咯吼。啊，总是只无呢，伊讲你唔免去甲因啦，中间建立关系，吼、哦，你免伫迄中间甲伊建立关系，迄关系唔是啥物，唔是传达上帝个话个必要。那莫怪哎，上帝拢安尼，莫怪啊啦！伊切开你身体，人拢无爱听伊讲话对无？敢是安尼失败？哎，这想起来嘛，真趣味吼。嗯。啊，这个特殊呢？那个国家的状态嘛，真特殊啊！嘿，因为咱嘛是有去管理的，咱的国家可能，若较无细节就。叫人袂去中国啊，对无？连讲咱着去家己北京的河边，伫遐咧唱台湾的《望你乍归鸿》阮的故乡，对无？迄加巴路，吼。所以你的讲起来，底后壁只嘛有写着嘛，吼，种伊是个咧重点，毋是咧讲伊看百姓。讲的话有效无效，等于是依靠上帝角色。伊是咪中心在传达上帝的话啦？因为老百姓伊迄个部分，虽然上帝叫先透过先知讲俾伊人上百姓讲话嘛，哦，啊，但是反正上帝已经设定好啊，伊拢袂听，设定好啊，啊，设定好就变作讲这个关系。敢若是上帝甲先知两个人伫遐拼来拼去尔。无啊，重点就是在伫讲，到底先知伊上界伊个角色，即节个中间上重要个到底是啥？是忠实对上帝话嘛吼？对上帝话忠信嘛，这是上重要个嘛吼？啊，毋是去甲人建立关系嘛？哦，啊，所以问题是安那？一个人伊呐，无甲人建立好个关系，讲个有人要听无啦？对啊，啊，若建立关系了后，建立关系了后，会因为这个关系来阻挡你讲上帝话未？嘿，若要讲公义吼，上困难就是家己个厝内嘛吼，是不是？哦，家是讲爱的地方。咁是安尼讲吼，都安尼讲嘛吼。家是讲爱的地方，不是讲理的地方哦。但是，啊，若当迄个关系，有你有发现着，即个关系人甲人的关系，真有可能互你丢毒来重视讲上帝话哦。吼，这就有可能的嘛吼。无所以是有可能，但无必然嘛。嘿啦，啊，总是吼。我想，迄个必然性嘛，相当悬啦，吼，是安那讲的吼，哎，因为家是讲爱的地方，你不要跟我讲上帝的公义吼。我好乖，哈哈哈哈哈，现在我都好乖啊，囡仔个，无啦，你若像我一个像我安尼哦，像我伫一间教会，对细汉甲大汉，啊，去读神学院了，回来，哎，讲，哎，啊，你敢要回来接恁爸爸？哎。对吼，讲我回来，你是要叫我牧师，还是要叫我阿婆吼？哈哈哈！哦，啊，这细汉哦，吼，你当你作战的时，你读书要作战的时，我都有甲你教过啊，对吼？好，咁是安尼吼。
啊，所以伊这个所在，其实伊这个所在就是要过来强调一项，先知就必须要忠实伫上帝的话啦，吼，忠实伫上帝，这是伊的第一要义，第一要义吼。啊，这款人会红车未？讨厌啦，吼，那是吼，这款人会车啦，吼。哎，后壳拢人家烫过呀！秃头就是安尼做。哎，秃头骨力行，有的是对顶面秃，有的是对后边秃吼。啊，你讲的是对后边秃的。好吧吼，啊，这是伊些个的受调吼。啊，那个过，咱就要看到第四章甲第五章有一挂行动句吼。啊，唔免用嘴，嘛会当讲上帝话吼，会当嘿啊这。这嘛是一款嘞，一款神地的书名吼，那么古时还是真歹名，真歹名了吼。嗯，好，咱刚有啥问题，关于咱今日讨论的。起码做牧师较好名，古早做神地较歹名。对，因为牧师会当甲会友保持好的关系。身体袂使，嗯。所以，安尼先，上帝找身体，根本就毋是你去，目的就毋是，根本就毋是你拯救百姓啊。他只是，嘛使甲讲做讲，伊就是去考验身体尔。嗯。当然，伊身体伊嘛期待，你看伊头前咧讲，做歹人，伊嘛是硬忙伊当然咯。离开，哦，来保存伊的生命，敢是？好的人，万不离失足的时阵，嘛会当安啦，紧离开，来得到救，啊，敢是？所以伊终极尾嘛是硬忙，不管是好人啊、歹人，拢安啦，会当离开歹，来得到保全生命，还是讲来得到救，哦。但是上帝对伊的要求，到后边迄段了，段信靠嘛，就是讲百姓要听唔听，无你的关系，你只要。只要你去，先去做了。嗯，是啊。啊，这样就看有人要安尼做无。所以我改简单化，就是讲，伊就是咧讲人，迄个上帝甲先天两者的关系。啊，与这是百姓有无关系？不是，百姓是伊要拆开去讲的，即个一群人嘛，对无吼？吼，啊，即嘛，伊这个所在就是一个先天。对的，伊也毋是先知，要正做先知，上帝甲伊个对话嘛。吼、哦，啊，这就是咱讲个做切克，啊，所以当然这个大部分就是干伊甲先知关系。吼、哦，要建立这个切克的人甲受切克的人中间个共同个认知嘛。即咱到目前读到遮，就是伊先个受。精算啊，受切割要正做先知的一个，咱叫做就任仪式。哦，啊，当然这个部分就是干哪，这两就是上帝甲伊两个上帝直接的关系。算作新生训练俩，还未开始的。任务交付。啊，伊到底去啊背景安怎哩？啊，当然，伫这个所在就是伊要予一个先知清楚一明白讲。伊正做一个先知，伊所应该做到底是啥？啊，就是伊，就是规个人，就是要规个人，就是要传达上帝话啦。包括伊用动作，包括伊用语言吼，就是伊规个人，伊既然把迄个上帝话写落去啦吼，所以伊规个人就是要传达上帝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让你产生迄个印象。好，咱今天先到这，咱后礼拜要继续行动。上帝来感谢，主我上帝感谢你的恩典，保守我啊，伫这个世代，十万年还阁有你的话，通真侪我生活，当真万的尊敬，也予我通过我对圣经查考，啊，我更加知影，主你伫我这个世代，要通过我来表明的是你，我恳求你来祝福啊，我。我们做伙伫这个所在，我的查课，我的分享，我的讨论，啊，都会当来建立，吼，我对你的认识，对你的性格，实际来滴个加添。求你啊，你用灯来祝福啊，我头前的路障，我无论
当作无论生活啊，无论甲人的接触，拢有主伫来正做阮的引带。我恳求你来继续引带保守啊，阮的教会伫阿门的所在会当正做主的啊，见证主你的福音啊，伫阮每一个人的生命中间会改变的开来。啊！伫阮个家庭个伫内面，伫阮，互阮下当伫社区个中间来做水个施工，伫你个面前。啊！阮从遮个拢叫望交托伫主你个圣手，愿你继续用你个恩典来引带，祈祷主耶稣基督个圣名。阿门。